欢迎每日一起读圣经，一天一章，装备属灵生命。从上一章，也就是第九章经文，让我们看见在大洪水过后，神给了挪亚一家承接，延续上帝创造人类的使命和祝福。虽然神用洪水审判了世界，让世界重新开始，然而与神最初创世的世界相比，依然不是一样的。因为有了罪的介入，因此人和人之间，人和兽之间都有互相伤害的事情。因此神对挪亚以及他的家人讲得很清楚，神的交代应该要做什么，以及不可以做什么，禁止做什么。那么挪亚以及挪亚的后代会遵守神的规则律法吗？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读创世纪第十章。挪亚的儿子闪、韩、雅弗的后代记在下面。洪水以后，他们都生了儿子。雅弗的儿子是歌灭、马各、马代、雅完、土巴、米舍、低了。歌灭的儿子是亚什基拿、利法、陀加马。雅完的儿子是以利沙、他师、基提、多丹。这些人的后裔将各国的地土、海岛分开居住，各随各的方言、宗族立国。韩的儿子是古实、麦西、弗、迦南。古实的儿子是西巴、哈斐拉、撒弗他、拉玛、撒弗提加。拉玛的儿子是示巴、底旦。古实又生宁禄，他为世上英雄之首。他在耶和华面前是个英勇的猎户，所以俗语说，像宁禄在耶和华面前是个英勇的猎户。他国的起头是巴别、以利、亚甲、贾尼，都在示拿地。他从那地出来往亚述去，建造尼尼微、利和伯、加拉和尼尼微、加拉中间的利先，这就是那大城。麦西生路低人、亚拿米人、利哈比人、拿弗土西人、帕斯鲁西人、加斯路西人、加斐托人。从加斐托出来的有非利士人。迦南生长子西顿，又生赫和耶布斯人、亚摩利人、格加撒人、西魏人、亚基人、西尼人、亚瓦底人、喜玛利人、哈马人。后来迦南的诸族分散了。迦南的境界是从西顿向基拉尔的路上，直到加萨，又向索多玛、俄摩拉、亚玛、洗扁的路上，直到拉沙。这就是韩的后裔，各随他们的宗族、方言、所住的地土、邦国。雅弗的哥哥闪是希伯子孙之族，他也生了儿子。闪的儿子是以兰、亚述、亚法撒、路德、亚兰。亚兰的儿子是乌斯、户勒、基铁、马师。亚法撒生沙拉，沙拉生希伯，希伯生了两个儿子，一个名叫法勒，法勒就是分的意思，因为那时人就分地居住。法勒的兄弟名叫约摊，约摊生亚摩达、沙列、哈萨马菲、耶拉、哈多兰、乌萨、德拉、俄巴路、亚比玛利、示巴、阿斐、哈斐拉、约巴，这都是约摊的儿子。他们所住的地方是从米沙直到西发东边的山。这就是闪的子孙，各随他们的宗族、方言、所住的地土、邦国。这些都是挪亚三个儿子的宗族，各随他们的支派立国。洪水以后，他们在地上分为邦国。感谢神的带领，让我们完成了第十章的阅读。从今天经文的阅读中，让我们看到神给挪亚后代的祝福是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用神的爱和公义、智慧治理全地。神将各地作为产业，分别赐给挪亚的三个儿子，他们各自建立了自己的城市和宗族。但是从地理位置上可以看到，韩的后代宁禄侵略了不属于他的土地，并且建立了一个大帝国，控制了整个两河流域。他很可能是世界上第一个大帝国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宁禄虽然建立了一个庞大的帝国，虽为世界上英雄之首，看似非常厉害，
然而却完全背逆神的心意，因为它的本质是侵略，是武力扩张，强取豪夺，这显然不是神喜悦的事情。我们知道神祝福挪亚的后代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这地，并且神清楚交代禁止使用武力和暴力来治理。在第九章经文里，挪亚和家人出了方舟之后，神特别交代他们不准去流人血，流人血的人他必要被人流血，他必要死。参考经文第九章第五节第六节，经文如下：九章五节，流你们血害你们命的，无论是兽是人，我必讨他的罪，就是像个人的弟兄也是如此。九章六节，凡流人血的，他的血也必被人所流，因为神造人是照自己的形象造的。因此这个宁禄所建立的帝国显然不符合神的心意。其实我们从历史来看，很多帝国和那些专制政权的统治常常给人类带来很多流血和暴力。宁禄虽为世界上英雄之首，为世人所称颂，但是神所喜悦的不是如此，神所喜悦的乃是敬畏他、仰视他慈爱的人。绝多数世人看重的是世界上的成就以及地位，神所看重的却是人是否有依照他的吩咐和律法行事。神给我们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产业，而我们当做的乃是治理好这一切神所托付的。然而人常常为了自己的私欲和骄傲，不管理好自己产业，还窥视与侵占别人的土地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神给我们的使命、祝福和吩咐是按着神的心意、上帝的爱以及上帝的智慧公义来治理这地，但是宁禄他却用武力、暴力来统治这地，建立庞大的帝国。因此他虽然在地上建立了强盛的文明，但是却不符合神的心意和方式。这让我们想起该隐的后代专注于发展地上文明，追逐地上建造，但是不敬拜神，离神越来越远。今天的经文让我们看到，从亚当到挪亚以及挪亚子孙，人们经历了创造的祝福、犯罪的堕落、上帝的审判、拯救而重生。但是很可惜，从挪亚的后代族谱来看，让我们再一次看到人们又开始离开神给我们的呼召和命定，去追逐世俗的成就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，赞美你，感谢主让我们在今天的经文里学习到，我们这一生在地上所能够拥有的产业、家庭、事业、才华都是来自于神你的恩赐。每一个人都有你所托付的产业，我们只需要好好管理自己所拥有的产业，并用此荣神一人。祈求主帮助我们脱离世俗的捆绑，不追逐于世俗所追捧的，专注于耶和华，做神所喜悦的事情，说神所喜悦的话语。感谢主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